神经病啊你！你大白天蹲在大马路上干嘛？你不要命了、啊？哎，跟你说话。哎，嗨，傻子，听人家说每一个小镇上都有一个傻子，看来这个小镇上也不例外。哼，事实证明，男人呐都一样，不管是正常的还是傻的，通通都好色。好的。 或许我可以在剧本里加一个好色的傻子。我决定了，这个傻子一定会成为我电影里的一角儿。你干嘛呢？ 干嘛呢？嘘，在玩呢。二柱、哎、子，二、哎、柱子，二、哎、柱子，你妈说了，睡觉的时候要把衣服叠好，还要把鞋子收起来。<laughs> 妈还说她很漂亮，你妈还说全镇只有你才配得上她。哎，他他他刚才叫我，叫叫叫我二柱子。他是二柱子。 他到底在看什么呀？也许真的是我太自以为是了，以为自己看到的就是最真实的，想到的就是最正确。只有换一个角度，才会发现生活不是我想的那样。 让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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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让一下，让空气流通一点。小苗，叫救护车！哦，我给你打电话。